伊拄到艰难的时阵，向上帝祈祷，向上帝求智慧所得到的结果。因为兄弟姊妹，家里是一个信仰真好的基督徒，伊用信仰向上帝求智慧，帮助伊的同胞去做一件好事，互伊的同胞去得到上帝的祝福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牧师要甲咱分享一个吼，上帝随时伫咱的身躯俾你帮助咱，上帝随时伫咱身躯咧祝福咱，是毋是咱有迄个信心啦？迄个信心对咱实在真要紧。马太福音书第7章第7节讲到一句话，讲求就互你，找就拄着，拍门啊，甲你开，拍门甲你开。兄弟姊妹，上帝你看咱的心，信心是一世人的功课。我即摆要转转离美国教会，这转转是我去的哦，毋是我的袂我去的。我看到伊的需要，我甲伊讲咱来转转，伊逐个拢救伊，逐个惊啊咧。实在伊无钱啦，我不要紧。我常常甲伊讲，我们的心要一致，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可以做代祷勇士就做代祷勇士。我都甲伊鼓励咧，我尽量我互伊，我有什么压力哦，我互压力。但是我爱甲伊讲，我们的心要一致，咱个心要一致，咱来甲主求，咱来甲主讨，咱甲主敲门，有一天上帝赐福咱。我会记得吼，我去这个美工教会的时阵，教会无钱。手一波拍阮吼，无啥物钱。即摆吼，我欠50万咧建筑基金，感谢主。吼，我要我带你报告吼，我要一栋，我毋是要起厝足大间诶，但是我要1、2楼一套都有，我带甲报告吼。你兄弟姊妹，上帝伊随时伫咱身躯咧帮助咱，伊爱咱逐个人有信心仰望伊，这信心爱一世人来挖掘，才要紧。你兄弟姊妹，有上帝帮助，咱有一个兄弟姊妹。咱有真好的信仰来应对上帝，而且牧师要佫分享一个故事吼。这个故事发生一个农场的所在，一个农场的主人，这个主人伊饲300只牛，有济无？300只牛，不是猪哦，也不是羊哦，是牛。300只牛，逐天吼，这农场的主人就爱为着这300只牛吼，甲伊准备这饲料，准备这牧草。爱准备足济哦，而且这农场主人哦，他有完美主义啦，甲这300只牛吼，把这牛拢只肥水，哇，无简单嘞，300只牛，逐天爱互伊食。啊，讲较少我想到一件代志，我中头吼，我有迄个有一间教会吼，来庄脚的所在，无一天我去找一个牧师，迄牧师吼，带我去找个长老。我去找你长老时哦，我带一个，我行一个，哇，因兜吼，哪是遮侪动物啦？咱无是可能知影啦，吼，迄是看卖，因兜是足侪动物。你敢知啥物动物？你叫看卖啊，用毋着无要紧啦，哈？鸟啊，好，哈？羊，好来，我讲答案啦吼。因兜饲足侪动物，因兜吼饲几啊只狮，后骆驼、后河马、后马、后猩猩的，后迄个很多小鸟。我惊一个咧，我因兜明明因兜就是一个动物园啊，是一个小型的动物园。哎呦，哪有人安尼啊？哇！我同这个长老一件代志，我长老，你是遮侪动物吼？你一个月才饲料钱偌济钱啦？你要看卖偌济钱？互你要2摆，哈，爱偌济？哈，100万，吼，来久无？哈，50万，好，牧师讲答案吼，减一个零吼，一个月爱15万，50万100加起来减一个零到15万，15万左右。啊，这长老吼足趣味哦，他有的收门票哦。等是拜六、礼拜迄个假日时阵，因收的票，成人票一张50块，啊，半票一张20、30袂记哩啊。我甲长老问讲吼，长老，你收这门票，啊，收偌济才15万啦？你动物安尼讲爱好，这长老就讲袂好啊。啊，但是吼，伊就爱饲这动物，哦，这个好咧啦。吼，我不甲了解咯，哦，原来吼，这长老吼，他早期
就做这个动物野生动物的买卖，哦，有这种工作就注意诶，吼，啊，伊用描写嘛，你知无？描写哪你知啊？不是原住民，原住民拢去山顶打猎。哦，不是，伊个描这动物园哦，伊这动作，描这野生动物，这个野生猛禽动物买卖哦，哦，这种头头家听到哦，嘿，哦，足趣味哦，伊头家伊较早有去做，所以有迄个牌，吼，台湾即摆伊无伊做别项啊，吼，做别项啊，哇，无简单，一个月爱15万的饲料钱，你问兄弟姊妹，我要分享这农场的主人，伊饲300只牛。而且吼，把只牛甲饲得规水，哇！伊开始足侪钱哦。但是发生啊，有一天吼，伊后壁后山来一阵老虎啦。这阵老虎落山，他这农场的主人无注意时阵吼，甲一只牛疼食落腹。哇！这农场主人心足艰苦的，我讲艰苦哦。一只牛叫老虎食，讲艰苦。伊就有两只牛来哇塞，对心肝。真唔甘啦吼，你一只牛说要偌济钱？吼，5000块呀，嘿，这卖几啊万呢？吼，真唔甘，吼，咱老哇塞，一礼拜过去，你艰苦，一个月过去，还佫咧艰苦，为了只牛老哇塞艰苦就是肝，3个月过去啊，半个月过去啊，半年过去啊，也咧艰苦。另外兄弟姐妹，我所甲你分享一件代志吼，一个人嘛一日艰苦，日艰苦，日艰苦。到落尾啊啦，破病啊，会破病嘞，会破啥物病？你毋知？哈？心病吼，要得心病吼。另个之外，我只要要甲你分享一件代志吼。21世纪的今天，21世纪的今仔日，有3种病影响着全世界人的性命，你敢知影倒3种？好，要看卖，忧郁症，好来，过来，癌症，吼，对，癌症，佫一个，啊，毋是富贵病，较无要紧，嘿，后面佫一个，艾滋病，搞，癌症、忧郁症、艾滋病，亲爱兄弟姊妹，这3种病影响全世界每一个人的性命，包括咱，忧郁症，较早无这名，即摆已经有起来后。而且是威胁21世纪所有人的性命。我会记得我细汉的时阵吼，咱路边看到精神无啥好的时阵，咱拢讲伊啥物？一个月就过去啊，迄少的，一个月过去啊。但是即摆医学真进步，科技真进步，才分得足清楚哦。吼，毋是安尼哦，迄精神病人拢分得足清楚哦。忧郁症、躁郁症、精神分裂症，佫足侪种，什么精神官能症，有足清楚的哦。另外兄弟姊妹。什么款的人会得忧郁症，你知无？好，我师傅甲你问吼，他对农场主人真艰苦嘛吼，伊艰苦哦，伊到落尾啊着心病，会着迄个忧郁症啊、躁郁症这病吼。我师傅甲你问一件代志吼，一个人拢足快乐的，足欢喜的，足喜乐的，伊讲逐工足欢喜、足喜乐，直笑，迄种人到尾会变啦。我想共款意思啦吼。直直艰苦，直直笑，拢毋好啦吼。无需要甲你问，啥物人会得忧郁症？无需要甲你问吼，一人足欢喜的，即种人会得忧郁症无？袂吼。一人足欢喜的忧郁症无？吼，无需要甲你讲一件代志吼。这忧郁症吼，头我讲过啊，21世纪癌症、艾滋病、忧郁症威胁每一个人的性命。意思是讲。忧郁症，你若无好啊照顾你嘛会着哦，所以爱真细腻哦，吼。你看一个人足欢喜，伊就袂着，我甲你讲嘛是会着哦。忧郁症，互你外表有当时你看无哦，但重病你看有无？无需要甲人讲，若即种病人，你一定爱食药啊。我甲你分享吼，咱电视内底有一个戏剧态度。我看到伊，我是要笑咧，世间人哪有长得这么滑稽安尼啦？吼，到尾吼，伊佫走去美容，美容，无佫足滑稽诶。我看到伊，我就想要笑。你敢知啥物人？喜剧态度，咱电视即摆搁咧演咯。哈？许孝顺，伊无佫，这咱也蛮滑稽的啦吼。我是甲恁讲吼，菜头，
菜我较早看着我想要笑哦，伊佫敢走去卖咯，较缘投，佫做垃圾的。这菜头吼，代表很多观众喜乐哦。有一天吼，伊伫做见证，伊咧讲一件代志。伊讲吼，伊家己叫做忧郁症，我错一个咧。哎呦，这个人不是很喜乐吗？他为什么得到忧郁症？以前你讲，以前你分享讲吼，伊有做一个什么艺人啊？红顶艺人啊！伊讲吼，伊这红顶艺人吼，所有人因大家人会看过，因的薪水，因的生活，让他全部顾起来。他有迄种完美主义，要逐项代志要做到足好诶，所以吼，伊到落尾啊，挡袂牢，说家己着病啊，家己着病，去找医生。伊讲一件代志，讲吼，当伊这忧郁症病发作时阵吼，伊家要做一件代志尔，什么代志？想去自杀。你问兄弟姊妹，咱好好人吼，咱无同去了解心灵有问题的人世界，咱无同去了解。忧郁人的心灵世界都无多了解。他发作的时候，他想去自杀而已。到尾来去找精神科医生食药啊。伊讲一句话讲吼，当我病发作时，我食药啊。伊讲食药无够，吃药不够，安尼样啦。伊讲落重点咯，这菜头，伊讲吼，我食药啊无够，我爱加上一项物件，就是宗教信仰。伊讲落重点，亲爱的弟兄姊妹。咱讲一句话，你讲吼，咱压着脸，压着神吼，咱基督徒看病一定要食药啊，咱爱向祈祷啊，向上帝，吼。安尼咱的人生才有得到帮助。这菜头伊行出来，伊安尼行出来，伊食药啊，加上伊宗教信仰，伊行出来，了伊出来有处帮助哦。无论你什么着什么病，你都我靠主，你搁食药啊，上帝会帮助，我靠主的师傅帮助你吼。咱来看，这拢叫主人，伊就是安尼，伊甲我挡袂牢。吼，伊安尼规人挡袂牢，到尾规期吼，伊这牛死去了后，剩299只牛，伊规期吼，将那299只牛把它放弃掉，让它去自生自灭完场。啊，弟兄妹，有知我所讲这个故事，互咱听，我要甲咱兄弟姊妹思考一个问题，啥问题？因为咱有真侪基督徒，咱有真侪基督徒，伫信仰的顶面。甲这农场的主人有同款的心态，什么心态？就是伫生活中拄着问题，拄着打击，拄着病痛，也是向误会，失去金钱，失去爱情，失去亲情的时阵吼，伊感觉上帝无咧照顾伊啦，伊感觉上帝无咧听伊的祈祷啦，伊感觉伊去教会无路用，信心软正人啦，伊叫伊吼，我来教会啊，我来发过上帝啊，甲这农场主人讲，将这7种来放弃掉。你是一件真可笑的代志。各位亲爱兄弟姊妹，一个信心软正的人，伊无可能伫生命中做啥物好事，因为连伊家己都顾袂好。求上帝帮助咱，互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有真好的信仰来影响上帝。我记得英国有一个真出名的宰相，伊讲一句话，恁感觉英国上出名的宰相是倒一个？丘吉尔吼，就是伊。丘吉尔伊讲一句话，伊讲吼，伊讲即句我够赞的。伊讲吼，伫生活中，吼，拄着困难，每一个人拢会。但是讲一件代志讲，当你拄着困难时阵，你唔通逃避，你不要逃避。如果你逃避，后面会来一个更危险的事临到你的生命。安尼变啦，这丘吉尔讲吼，伊讲你一定要冷静。你拄到安难的代志，足困难的代志，你要冷静，你不能逃避哦，你要冷静，你要祷告，求上帝给你有智慧，互你有智慧去化解这个危机。我发现这句足水的吼，无论什么人拢有拄到困难哦，但是咱唔免逃避，咱外好上帝，求上帝互咱有智慧来化解这个危机，足重要。我会再画一张图要互我看吼，这图无大张哦，细细张来，你看卖看会清楚无？来，来，这什么？这啥？车好，这台什么车？你看无？没看无？教会吼，这是一台福音车，真好吼。恁家教会有福音车无？感谢主哦，我感觉教会福音车足好的吼，因为中会办活动，咱教会吼先去开福音车，去载会友去参加足好的吼，福音车。今日牧师为这台福音车吼，
我要甲咱分享一个见证，吼，我牧会即摆到今仔日，咱教会历史差不多20年吼。我牧会前半段拢伫东部，后半段拢伫彰化，吼。我较早捌伫太麻里，后捌伫台花咧做牧师，吼，即摆伫彰化。我会记起我有一摆我开着教会福音车伫即个花莲的所在，我到无顺利，暗时啊开好车去探访朋友，转来时阵吼发生一件代志。我开车的时阵吼，我头前有一台车，迄台车驶真慢，啊，即个车不但真慢，啊，搁来摇来摇去，颠颠倒倒。兄弟姊妹，如果是你看到车伫你头前驶足慢，搁颠颠倒倒你会嘛？你会怎么样？哈，甲掰啊！我毋甲掰，我即摆无啥甲我即摆吼开车吼，看人违规，我无啥甲掰。我毋知是即摆人吼，伊食着一寡问题的食物啊啥吼，造成拢较热吼，你甲掰有当时会甲你骂咧，吼我毋甲掰，吼即个车伫我头前驶足慢，我颠颠倒倒，我无甲掰，我干啦，我甲超车，我甲超过。足自然的，我甲超，伊驶足慢的，超过。无偌久呢，迄台车颠颠倒倒的车驶足慢车，伊拄啊超倒转来咧。伊若超倒转来，动作怪怪哦，伊个超倒转来，开者动者，开者动者哦。对我一个路中，甲我车开者动者，开者动者，对路中变到路边仔去哦，变到路边仔去哦。我心肝头切切，系啊，有代志要发生，我无甲掰就安尼啊咧，我较歹的，路边仔，我头毛就打落来，无打落来咧，伊就甲我骂咧，我为什么给他超车呢？我莫名其妙咧，我开车几万，我真认真看的人，足认真在看，哇，是一个喝醉酒的人。